XX 克里斯事件越闹越大，王思聪和 LNG 老总互撕，到底谁才是正版？事情起因是因为 LNG 职业选手 XX 在 IG 战队比赛前一天在 rank 中遇到了 IG 选手 PUFF， 而己方队友正是前 IG 选手 JKR， 而 IG 教练克里斯在得知此事后，在第二天同样以正版选手调侃 XX。 殊不知当 XX 听到此话后，直接发怒冲到克里斯面前就要拳脚相向，好在被旁观者及时劝阻。这件事情随着王思聪本人亲自下马而搞得沸沸扬扬，本以为这件事只有爱搞事的王思聪会参与到这场风波，殊不知作为 LNG 俱乐部的老板李麒麟也闻讯而来，和王思聪进行了互怼。李麒麟本以为自己是商场老将，对付王思聪这种小年轻还是件很轻松的事情，可有谁知道天不怕地不怕的王思聪竟直接向 LNG 东家李宁进行了开炮。关于这两位大佬的掐架，相当多一部分的玩家选择支持王思聪，而对李麒麟进行了痛骂，理由也很简单，你们 XX 选手自己先管不住自己的嘴，没有 XX 先嘲讽哪来这么多事。